欢迎来到骚麦娱乐综合频道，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不要错过接下来的视频。这里是主要内容：迪丽热巴近照四网红，其刘海被吐槽脸长，高颜值被造型耽误了。视频中，迪丽热巴一改往日的风格，以长直发加其刘海的发型出镜，上身穿着黑色短袖，整体造型十分简约。迪丽热巴的其刘海造型显得脸又方又长，盖住了原来有棱角的脸部轮廓。据悉，迪丽热巴目前在《你是我的荣耀》剧组工作，根据网传出的路透照，女主角的造型并不是其刘海。在迪丽热巴的出道时期，她曾经尝试过其刘海造型，反响也并不是很好。其实迪丽热巴的造型翻车也不是一次两次，她本身是美人胚子，可总被造型拖累，背后的团队要好好管下了。不是甜宠虐恋没人看，是喜欢看胭脂甜宠虐恋的人长大了。近期被誉为内地小琼瑶的胭脂带着她的新作品《青簪锁三千》上线了。从当年诺基亚赞助《蝴蝶飞飞》全剧，佟大为、杨雪带领全国观众壁咚、电梯咚、钢琴咚，被全网捧吹，到白衣校花与大长腿的 PPT 拍摄，袁冰妍饰演的阮清甜说只想一个人孤独一些，被全网群嘲，再到2020胭脂带着青簪锁三千，为了苏圈天菜三顾茅庐约合作，强占电影榜首持续两周。数据来源灯塔影视数据专业版，全网热映。20年了，胭脂这个人就甜宠虐恋就没分过家。在影视作品多样精品化的现在，每一种对社会现象的艺术创作都是值得肯定的。多看看吧，毕竟你还是个单身狗，人厂长是真的在认认真真教你怎么搞对象。比如《青簪锁三千》里的经典画面，咬肩膀台词 OS， 吃人哪有吃自己的，肯定是吃你呀。高速行车请系好安全带。刘诗诗自曝遭儿子整蛊去世，差点曝光身份，人淡如菊却身家亿万。近日网上曝光了刘诗诗的最新杂志专访，让人惊喜的是，相比之前的低调，此次刘诗诗罕见在采访中和大家分享了儿子的去世，时间让并不健谈的刘诗诗慢慢变得开朗起来。不过在和吴奇隆结婚后的刘诗诗旗下公司无数，宠妻如命的吴奇隆更是把自家公司的部分股份作为聘礼送给了刘诗诗。如此一来，刘诗诗即使不用拍戏，其身家已经高达亿万。刘诗诗不愿意错过儿子的成长瞬间，因此她并不像其他女演员一样在事业上很有野心。刘诗诗人淡如菊，但她作为一位妻子、一位母亲的确非常完美。祝福步步健康成长吧。爆款预定，爆肖战录制小红花电影 MV， 饼快塞不下了。众所众知，肖战并没有出演这部电影，所以如果爆料是真的，那肖战为什么要拍摄这部电影的 MV 呢？可是官博并未官宣，所以这种猜测应该是不准确的。肖战本该和这个电影没有任何关系才对呀。肖战现在的热度非常高，所以常常就有人拿他编料获取流量。肖战现在的饼多到可能冰箱都塞不下了，他的黑粉也喜欢给他画饼，光跨年晚会的饼就给他说了三个了，综艺饼、影视饼数不胜数，就好像全娱乐圈的资源都在肖战这里一样。扮演第一美人杨紫、杨幂的女明星气质迷人，细心的朋友会发现，在一些剧中为了强调美丽、美丽、气质或女性主人公的特殊身份，会给他们起第一美人的称号，以吸引角色或观众的注意。在林峰主演的古装电视剧《独步天下》中，唐艺昕在饰演中有女真第一美女的标题，因其清秀的脸庞和纤细的身躯，成为各民族、各部落竞相争夺的对象，可以说她是一个纯粹的红颜祸水角色。在古装剧《青云志》中，主演李易峰、赵丽颖、杨紫饰演的陆雪琪也被称为诛仙第一美人。比起金瀚，杨紫更过分，拍吻戏区别对待，邓伦好惨一男的。
圈内艺人孙怡接受某媒体采访时爆料称，金瀚在与其拍吻戏的时候狂吃小龙虾一事可以说是这两天吃瓜群众津津乐道的话题了。甚至因为此事，圈内顶流杨紫也被爆出拍吻戏前吃重口味的东西，而且还是与杨紫有过合作的邓伦亲自爆的。而这还不是最重要的，关键是杨紫和别的男演员拍吻戏的时候都会漱口刷牙吃口香糖，唯独和邓伦是个例外。比起金瀚，杨紫这种区别对待的拍吻戏方式恐怕才要更过分吧。事实上，除了金瀚、孙怡、邓伦、杨紫，圈内有不少明星在拍吻戏的时候都会遇到让人比较尴尬场景。07快男王力新官宣离婚，前妻吴雅婷曾疯狂追星李现、易烊千玺。序言，2020年1月14日晚上8点，07快男王力新在微博发文宣布与吴雅婷离婚。吴雅婷最近几年上热搜，一直是以追星族的身份，她是李现和易烊千玺的忠实粉丝，小 S 也喜欢李现，她想找李现上节目圆吴雅婷的追星梦，但是李现拒绝了。去年份，易烊千玺因为电影《少年的你》备受好评，吴雅婷又开始喜欢易烊千玺了。今年，易烊千玺凭借《少年的你》荣获最佳新演员，吴雅婷还在微博晒出易烊千玺的帅气涂鸦照，并激动发文实至名归双引号演员们的演技大赏，肖战绝望，朱一龙深情，当看到邓伦时我跪了。那些演员们的演技大赏，肖战绝望，朱一龙深情，当看到邓伦时我跪了。第一位说到演技，不得不提的就是我们的肖战哥哥了。在不夜天时为无限对世间感到绝望，目光迷离且平静，从眼神中可以看到他放弃了自己生的意志，丢掉了他好不容易修来的鬼笛，面朝天空坠向深渊。他对蓝忘机说，蓝湛，放手吧，小编真的能哭死过去，这演技是真的绝了。第二位就必须是朱一龙，还记得当年那个夏天的一眼万年吗？杨幂送走吴京修生图来袭，李现成陪衬，这是女王和公主的区别。近日杨幂、宋祖儿和李现一起出席雅诗兰黛的线下宣传活动，其中不得不说是大家都爱看美女，所以和杨幂、宋祖站在一起的李现可以说是光彩暗淡了。而且杨幂还是生图杀手，精致的五官和傲人的身材都让很多人不敢跟她比较。看到杨幂和宋祖儿的合照后，才真正明白女王和公主的区别原来是这样的。显然宋祖虽然没有杨幂的气场，但是平易近人也是另一种无可挑剔的风格呀。何况女王范儿的杨幂和公主型的宋祖都未来可期呢。好啦，本文就分享到这里了。对于杨幂送走吴京修生图来袭，李现成陪衬，请写评论告诉我们您欣赏哪些演员和歌手，您目前期待或期待哪些电影，甚至是外国电影，我们将为您带来有趣的热点资讯和精美图片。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以接收下一个视频。感谢您观看视频。